Hello，大家好，SIC 宋大哥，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啊，就是关于在澳洲读技职的部分，然后留下来读完书留下来移民的一些重点。那在这个大哥开始之前呢，必须很诚实的跟大家分享，您如果来澳洲读这种所谓的技职的课程，然后又是可以移民的类别，那基本上你摆明就是跟澳洲当地的学生、当地人在抢工作。所以在签证的申请上面呢，有一定的程度啊是会被拒绝的。目前在澳洲境内呢，今天的时序是2026年的5月12号。以最近的一个数据看起来，在澳洲境内申请这种技职课程啊，尤其是度假打工签证转申请技职的被拒签率，听说是超过81%了。好，这个是一个到2026年的5月12号的一个讯息。至于会不会再降下来，至于会不会再提升，那这个部分呢，大哥倒是没有办法直接的跟大家来做进一步的分享，只能看看未来的一个部分，只能说且战且走。那当然就是说，读技职的一个好处，当然就是它的时间短。第二个是它的学费呢，真的是比读大学便宜。通常以目前最夯的一个移民的课程，像说厨师啦、甜点师、汽修师、木工啦这些课程来说，2年的学费大概3万9千多，我就抓4万好了。那你如果去读大学的话，大概1年的硕士或学士就将近要4万。如果你读拔大的课程的话呢，将近要5万6万。所以学费便宜，然后又是可以学得一技之长，然后又可以移民，的确是一条路。但是，不要把它想的非常的简单，因为目前坊间呢有很多的同业中介都跟你说，只要你去读一个2年的书，毕业之后呢，你就可以拿到一个证书，就叫做通过职业评估。然后呢，你拿了一个是1年半的一个485毕业生工作签证，你只要工作到1725个小时，就叫做通过 TRA，你就可以开始去办移民了。很抱歉，并不是这样子。所以以下都是大哥的一些实话要跟大家分享。那也许听了会有点刺耳，也许你不相信，但是请相信那是大哥29年多在这个顾问位置上的一个真心的建议。首先，你一定要记得，我们去澳洲读书移民，我们的对手绝对不是只有我们台湾人自己乡亲在竞争。你的主要竞争对手一般我会把它分成4大类了第一个就是所谓的纽西兰纽西兰因为是澳洲邻居嘛，然后 UK 大英国协的，然后加拿大人跟大洋洲的邻居。那第二个族群的竞争对手就是南亚的新加坡啦、马来西亚、印尼的这些大英国协的竞争对手。第三个呢，就是我们在其他州的大英国协，比方说澳洲的中东、欧洲，甚至非洲的那个大英国协的会员国的学生人数也开始往上涨了。第四个竞争对手才是我们日本、中国、韩国、香港、台湾、澳门跟其他非英语系国家的人。那基本上呢，有几个重点必须要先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就是一个 GST 真实学生的一个论述，这个呢从之前的一个作文比赛变成一个论文竞赛，尤其是现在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中华民国台湾的度假背包客可以说是全世界教育水平最高的一个国家，基本上呢超过99成以上的背包客都有所谓的学士学位。当你要从学士学位或硕士学位的一个背包客，你要降下来读 VET 的 AQF3、AQF4，甚至 AQF5的一个课程，你要怎么去说服签证官？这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难题了。那 GS 的部分呢，那大概会有另外一个专区再跟大家来讨论这个部分。那如果读书移民的话呢，我大概分成3个部分的，第一个叫做 study，第二个叫做 work，第三个叫做 TRA，第四个叫做apply PR。那这种情况之下呢，读书通常没有问题，因为你只要至少读2年的书。好，2年书根据课程的不同，有 C3 2年的，有 C3+C4 2年的，有 C3+C4 加 Diploma 2年的，有 C3+C4 Diploma 加 Advanced Diploma 2年半的。
所以这个部分呢，一般来说，大概中介都可以跟你来讨论的。第二个就是你要必须去考虑是你要去城区读，还是要去偏远地区读，因为你在城区读，当然打工机会多，在城区读的话打工机会多，偏远工作机会少。那在城区呢，毕业后工作机会多，好，那偏远的话呢，那就是工作机会少。哎，这个大哥这边又写错了，有机会来修正。那当然，您入学的时候的那 PT 的雅思的一个障碍，基本上不太难。再来就是你要通过职业评估的障碍，这个都是您在读书之前一定要考虑清楚的。大哥不断的跟大家讲，2019年的11月19号以后，从原先的你只要选择你要去读 M 清单的哪一个职业就可以移民，变成你今天2019年的11月19号之后，变成你要先考虑哪一个州的州政府或领地政府的移民友善度是高的，它的一个移民的读完书移民的条件是低的，这个部分就必须要由您自己去考虑了。那当然，一般来说呢，州担保190啊，或者是偏远州担保491，好，那这个都是您必须要自己努力的。读书期间，大哥已经讲过很多次了，你要努力排华。实习的时候呢，不耍废，不摆烂，你的机会才高。好，那当然一毕业，你就是要赶快去申请到485的毕业生工作签证，开始无缝接轨，开始努力过 TRA。所以基本上读书没问题，但是工作呢，工作上面就会出问题了。读书期间你要找到相关的工作就有点问题了。第一个，你为什么会拼不过澳洲同学？因为澳洲同学，当你毕业之后呢，澳洲同学的澳洲政府都会补助澳洲当地人开始去找所谓 TRA 的雇主。那你为什么拼不过 Group 1到4的同学呢？因为你英文不是母语，这个时候呢就有点吃亏。那读书的时候呢，如果你不排华又不建立澳洲人脉，你没有办法收到最新的工作讯息，没有澳洲人能够介绍你去找工作，那甚至你要担保的机会都没有。那当然你毕业后找不到工作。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所谓的 TRA 的概念啊，TRA 就是我们说通过职业评估，通常你读完 C3证书，你就可以有 PRA 的有那个预评估的资格。所以如果您今天是读2年 C3的课程，像木工，这就有点吃亏了，因为你2年 C3就是毕业证你的毕业的读书签证了不起2年又3个月，等于说你一读完书拿到 C3之后，你马上就要去工会做预评估的话，时间上比较逼。所以传统上我们还是建议会去读 C3加 C4加 Diploma 2年的同学。那当然后面 TRA 的部分就有所谓的 JRE 咯。啊，必须在少于4个月的时候就要提出他的毕业生工作签证，开始累积1725个小时。那1725个小时在1年半里面，通常就是你每周大概要做38个小时，基本上是接近 full time 的一个工作。等到你已经完成了863个小时之后呢，您就可以提交预约 TRA 这个单位派考官到您的工作场合来准备考试。当你考完试成功之后呢，当你完成1725个小时之后呢，你就提供这个所有的资料给 TRA，他就会发给你所谓的一个一个职业评估的通过信，这时候你就可以准备要申请移民了。那申请移民的时候呢，你会发现，您读完2年书，您的1年半的毕业生工作签证用完之后呢，你说真的没有多少时间能够送移民签证了。早期呢是因为有疫情签证可以让你多待在澳洲当地，但是当你今天如果你的时间用完了，你还没有办法送到移民的话呢，很有可能当你递交移民之后，你没有适当的学生签证，没有适当的签证留在澳洲的时候呢，你必须要离开澳洲回到台湾来等你的移民的签证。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呢，当你人离境之后呢，基本上对您移民申请相当不利的一点就是，你变成是 offshore，就是境外的申请人。境外申请人，那就变成说，你要等到境内的申请都有剩下配额之后呢，才会再分给你境外的申请人。所以这个是对于您读书，如果说没有很顺利的通过 TRA，没有很顺利的赶快递交申请，然后拿到 Bridging Visa 的话呢，您的遗憾会止步于这个地方。所以为什么大哥今天就会尽量跟同学分享，就是尽早满足
19491跟190的一个条件，赶快拿到高分，赶快就去卡位，赶快申请，赶快去获邀。好，这个是大哥第一个要先跟大家讨论的就是你读 VET 去移民的一些问题。那接下来呢，我还会有其他比较细的部分跟大家慢慢的来讨论。好，祝大家顺利成功，拜拜。